呼！亲爱的米娜，我是圣诞老公公，我从很远很远的地方一直在看着你长大。我知道你今年很努力，不会的事情会不断的练习。你学会弹钢琴、溜直派轮、骑脚踏车，好勇敢，好厉害。我还有看到你很会跳舞，超级可爱漂亮。希望你继续保持。你会开心的笑，有时候有点调皮，但我知道你是一个很乖巧、很温柔的小女孩。我看到你有好好吃饭，但是要吃快一点，不要分心哦。每天又好好睡觉，要听爸爸妈妈的话。今晚我悄悄来到你家，轻轻的不要吵醒你，把礼物放好。希望你会喜欢我送你的礼物。祝你圣诞快乐，蜜娜。